抽到两个希娜，够久了吧？再不活动活动筋骨，要长出蘑菇来了。二一，我轮空，佛祖保佑，佛祖保佑，佛祖保佑。哎呀，没有，你看没有金色了。哦，我也了。耳朵，但我儿子呢？ 干儿子有了儿子呢，哼，原来五郎是你干儿子，没事没事，一半还没到呢，一半到了吗？几次了？啊，三回，这才三次嘛，对吧？这是第三次，对不对？我们稳得很，稳得很，稳得很啊，稳得很，好好，稳得很，稳得很。好，再来一次，第四次嘛，三二一。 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吧？我该丢丝了。你这个当爹的叫叫你儿子啊！儿子，儿子，过来，听到没有？爹地需要你。哦，他应该听到了啊。嗯，哦，听到了是吧？好，来，三二一。哎呦，怎么又没我事了？ 你这不得出一个？哎呦，又没有！你这个，你这新手的运气不太行啊！你是怎么看到我的？我在看你直播间啊！哦，没想到你也知道忙里偷闲。我怎么也出来两个五郎啊？这是官方要我们互换一下 CV 是吗？啊，好，那我来试一下啊！海切岛的大将五郎，什么台词？ 哦，什么？哎呀，完蛋了，一句台词不记得，好吧。召唤不了了呗。大喊，深海是我妈啊！五郎台词。再来吗？来，这是第几次？第六次吧。来，我不记得了。来来来来来来。 三二一，你看，以理服人多适合你。你是我平时对你关照不够多是吗？哦，行，那下次给你带好吃的啊。咱们工作室见，你别再来了。 工作室见，坤哥确实平时对你可能关照少了点啊，但因为我觉得你已经是很有人气的偶像 idol 了，所以好，既然你这么诚心诚意想要来我这，那你现在今天不要来好吗？好，我们说好了啊，逗留够久了吧？再不。 哎，我觉得这把游戏，这把咱俩肯定有一个人能出。好，那行，那借你吉言啊，三，对对对，第七次了，三二一，呀，金，呀，我有金色，好，这是金色，我有金了，我有金了，一刀，绝对是一刀，管我的吗，团长，哎呦，一刀。 我赢了！刚刚战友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。你出来！我出了！我出了管我大声喧哗的那位。哎呦！哎呀！团长呀！哎呀！好可怜呀！你管我管到我家了，团长呀！ 我的地盘我做主，你。哎呦，到期的人被蒙德的团长给管了。哎呀，咱们节目里的事情节目里算就好了。你今天是，我是我的重要的日子，你别来了，别来管我了呀。虽然你也是个五星，但是。三二一。啊啊啊啊啊哦哦。 哎，我没有啊，合情合理，我没有啊。
啊，你一定要有。哇，狸猫，就是一般我们抽卡都需要放好运来，我现在不需要你去调什么好运来，我直接给你吹一个好运来。好，来来来来来来，有请。来吧，这个就是你们年轻人玩的东西是吗？好好好，我收下了啊。三二二一一，来吧吧，下吧。啊！哦，果然是五郎啊！哇塞，五郎五杀了吧？五杀还是六杀？你下次必出，我跟你说。三二二一，第一刀到此一游。啊！不会又是五郎吧？怎么又？圆圆呢？是坤哥错了，是坤哥错了。平常咱俩啊，可能交流不太够，要长出蘑菇来了。我知道你很仰慕我这个算是前辈吧，但是呢，你把年纪赚点钱不容易啊！你不要再说了，在你父亲口中有汉子，不要总是，这就是人生，不要总是站着我儿子的位置，好不好？哎，回头你现实中我跟你现实中咱俩好好说，你是这是别，你不要这样。好不容易赚点钱又都送回去了，怎么办啊，哥？不知道呀。你反正我唱王菲都没这么累过，我跟你讲。你能换首歌吗？你能换首歌吗？我发现可能这个歌的效果对我来说是反的。你换首，换首霉运的歌，嗯，霉运的歌呀、啊，嗯，换首骂我的歌。够久了吧？再不活动活动，心里哪有滋味？明明是我从来不会用毛拉买，但是他就是个灵魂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可能没有召唤他，先没召，我得召唤他一下。哦，等一下。召唤呢？喂。换话筒开着吧，是吧？喂。老死一游。喂啊！儿子，儿子，你等儿子，听得到吗？你不要再玩了。回家了，你爸喊你回家吃饭。其实好，我觉得这下应该稳了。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。整齐，搞齐。儿子！有汗和泪浇灌着自己，这就是人生啊！恭喜！终于儿子终于找到爹了。儿子，来让爸爸看看你。你在外面一个人过得肯定很辛苦吧？你看看你，衣服都没得穿，头发花白，还一直没有剪留的那么长。爸爸对不起你，让你受苦了，儿
死。不至于，坤哥，不至于，不至于。不至于，不至于，不至于。来吧，带你玩这个。哦，这是魔方吗？是呢。哦，嘿，哎，怎么感觉这像你召唤出来的东西一样啊？像钟离召出来的东西，这个怎么打？这个怎么打？这个你要打的柱子，打柱子，打的桩子。那是我的柱子，那是帝君的柱子。哦哦哦哦，那是你的柱子。哦哦，不行，是不是有那味儿了？有那味儿。没事，我觉得到现在你就能游过去了。冻结吧，掉水里也不怕。这才多远，对吧？是吗？我试试看啊、哦。老实点。现在是。百米自由泳赛跑环节，一斗选手的体力好像啊，哎，谢谢。来，你的一斗拿出来啊，你的一斗拿出来。原来你是要跟一斗一起吗？林大爷果然运气超凡，原来你这么自恋啊，原来你是要自己跟自己在爱心岛里啊。来，耶、yeah。我以为你即便不选九条，你也选个五郎的，选个希纳的，没想到你选自己，哇，这是从来没有想到过的路线的啊，可以啊 ，I love you， 耶、yeah ，干嘛？自己跟自己笑哭是吗？来唱歌，来唱，唱，你唱个生日快乐歌好不好啊？生日快乐！你能不能完美还原一下你游戏当中的、那个、完美还原啊？语音的那个生日快乐歌，你们都听过了吗？难道在那个有的视频里应该听过了啊？嘿嘿，正好你现在直播间里有粉丝是过生日的，啊，可以趁这个机会是吗？唱一个生日歌，行，那。来对着海唱，对着海唱，你换一斗嘛，两个一斗一起唱。好嘞，那我先起个调啊。嗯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嘟嘟嘟嘟嘟嘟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操，你自己唱一句，你自己唱一句，我跟不准你那调，你自己唱一下。嗯嗯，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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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起高了，哎呀，我太喜欢你这生日快乐歌了。你能配一句说，早上好，到齐城啊，就这里是吧？哎，你来这么一句，就是早上好，到齐城。让我们把这座城市烧成灰。这你是要我用一斗的感觉说吗？都可以啊，一斗或者教你银手，或者都来一遍都可以啊。你知道我个人最喜欢什么感觉说吗？啊，那我用我个人最喜欢的可以吗？可以啊。确定啊？嗯，确定啊？确定。好，那我开始了，来。早上好，大齐城。不要小瞧斗虫啊！让我们一起把这座城市烧成灰。这就是人生啊！我跳楼了，再见。